这看着太好吃了吧，太鲜太香了，太好吃了，很好吃，格外的好吃，真的。这小葱拌豆腐做的那个味道哦，家里的味道。所以说这期开关关的也没什么主题了，重点就是陪我吃了3顿饭。嗨，我是大红，今天我终于出门了，今天跟我一起去探店吧。今天我要吃的就是这家土豪金。我在大众点评上看到他家写的是正常营业，到现在中午1点钟过来，他家要关门了。我要控诉他们家，我要把截图放上来。他明明写的是疫情期间营业，我们出去找吃的吧。我的快乐转瞬即逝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太古里，希望在太古里找一点吃的吧。我的快乐会回来的。我们现在坐到了太古里的鱼戏，菜已经点好了，然后我们找了一个人比较少的卡座哦。这就是化妆后的口罩，很久没有吃茶餐厅了，今天还是蛮期待的。我也要顺便给你们安利一下我在无锡最喜欢吃的一个单品，我点了一份冰镇鸳鸯，茶餐厅的标配，都会喝这个。哎，我是不是太久没喝奶茶了？我觉得这个有点甜哎，真的有点甜。哇，这看着太好吃了吧！这是我来无锡吃东西最爱点的一道饭，这上面蛋很滑，下面也很甜，太鲜太香了。原来下馆子这么快乐，我已经忘了下馆子的快乐。我点的纸质凤爪也到了，但是真的好烫，煮不了多久。你敢说一下？很好吃，无锡的凤爪是我吃过成都茶餐厅里面最好吃的，因为它的凤爪皮做的有点虎皮，然后它的汁又卤得很进去。最重要的是，有很多茶餐厅的虎皮凤爪做的非常甜，但其实这个并不会。之前有那个麻酱很浓的，有的。看一下。西多士，黄油和糖浆都在上面，出气，好吃。这个凤爪实在是太下饭了。要是纸质凤爪有那种五谷款的五谷纸质凤爪，应该会更畅销吧，当大菜卖。有没有广州的姐妹？广州姐妹能不能告诉我，广州哪家茶餐厅最好吃？我从来没有去过广州，但我很想去广州，因为我觉得广州好吃的一定非常非常多。因为之前密师去广州觅食嘛，他并没有带我去，回来以后他就跟我说，哇，广州好吃的绝了，那茶餐厅什么什么的。我说我没吃到，你不说了嘛，我还自己去一趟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太久没下馆子的原因，我觉得今天这顿饭格外的好吃，真的。因为太久没有出来吃饭，所以说他们菜单上能点的都想点一遍，所以说点的有点多。还点一份培蛋三明治。其实内容没什么营养，就是一个蛋饼加一片部分火腿，就是因为它太小了，所以叫它部分火腿。我没想到的是，它蛋饼很香啊。说到茶餐厅，香港我也没去过，我也没吃过香港的菜怎么样？无锡真的是我吃过最好吃的茶餐厅了。哦，对，哎，我还是吃过好东西的。我吃过那个翠园，美心翠园，我觉得他们家还是蛮好吃的，就他们这只烧鹅要卖800-900块钱，我觉得就如果有人请我的话，我很愿意盛装出席啊。如果让我自费去吃的话，我就觉得没这个必要。翠园真的很好吃，我记得翠园吃的菜没有一道是踩雷的，没有一道是踩雷的。大菜来了，大菜！锵锵，360度转也是。不知道是不是样子货。好吃啊！这条鱼它外面那个酥皮的部分比较薄，做的既入味，但它也不会太硬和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恰恰好将好那个酥的那个味道，酥的那个感觉。它调的这个汁呢，我再品一下啊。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大特色，这个汁它就是一个普通的松鼠汁。
啊，今天真的吃多了，这个时候有老干妈就好了。好，那无锡先吃到这里，等会我们可能会去买个奶茶。其实说实话，就是在现在疫情解除了一点，但是现在出门包括吃饭，我觉得我心里面会有个坎在，就是不能说太多话，所以说克制会压抑住自己那种想表达的欲望。希望疫情快点过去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去 IFS 的乐乐茶，去看一下他们有没有什么新品，有什么好喝的。我们去买2杯来测评一下，稍后见。今天太古里的天气实在是太好了，感觉现在是在夏威夷。好了，现在大家安全意识还是蛮好的。没人，和往日的太古里比起来，现在人流量真的不到1%，千分之8。不过还是希望我喜欢的品牌，我喜欢的店能好好的活下去。等我有钱了再来吃你们，你们要坚持住，加油！我们现在来 IFS 找乐乐茶来了，然后又有了一个体温贴。木哥说我很像一辆车，2020减，但我可不是公交车。我在说什么鬼啊？公交车，我可是辆私家车，不是谁想开就能开的呀。我们到了乐乐茶，然后只能点外卖。我点了一杯葡萄酪了，这是本土狗，人生第一次喝乐乐茶。今天我来尝试一下这个活跃在我朋友圈的品牌到底好不好喝。同时向大家介绍一下最近新买的潮流服饰，这个是某个旗舰店买的打折的 MCQ by Alexander McQueen 的包包，打折下来800多，我觉得特别划算，和耐克、阿迪差不多的价格，你买一个轻奢品牌，非常的值。这个是我的情人节礼物。但今天美中不足的就是我穿的太厚了，我现在已经出汗了。成都永远没有春天，它只有冬天和夏天。Hello， 我拿到我的茶啦，现在我们就会车上去尝一下从来没有喝过的乐乐茶，它到底好不好喝。现在来洗一个车，然后去修一下手机，看一下有多脏啊。我现在来出事的楼顶花园，今天天气真的很好，在这里既温暖又凉快。看一下天空有多蓝，太阳真的很大今天。好了，坐在这里享用一杯葡萄酪。我觉得目前喝起来奶盖是那种我喜欢的不腻的，然后喝下面果子的。葡萄的肉怎么那么好吃？好喝，我在这里等车洗好，等手机修好之后我就回家。等我回家去，我要去赶一个 PPT， 然后可能边做 PPT 边喝点小酒吧。嗨，我回家了，欠的债总是要还的。今天要交一个东西，我在深夜加班的时候，我需要咖啡或者是酒，要不然我真的写不出来任何东西。要加班了，好快乐啊！哦。好了，我是大红，下次带你们去尝吃的。嗨，我是大红，今天点的是东北菜，豆炖茄子、锅包肉、韭菜炒蛋、小葱拌豆腐。我真的很喜欢吃北方菜系，因为我奶奶做菜就其实有点像东北菜的味道，但我奶奶是山东人，这小葱拌豆腐做的那个味道哦，家里的味道。我现在在减肥嘛，所以说我就会对每一天的午饭特别的期待。我晚上规定自己只能吃草，所以我晚上做梦的时候都梦到今天中午吃什么，酸辣粉还是泡椒鸡杂面。今天吃到东北菜，小葱拌豆腐盖在饭上，再刨一口饭，太好吃了。现在这么多商家，怎么会没出一个小葱拌豆腐盖饭？东北人，我为你自豪。锅包料。这个小葱拌豆腐，总感觉它有一点蛋黄在里面，就吃着一股淡淡的咸蛋黄的香味，好吃。好了，那这期 vlog 就真的就这样了。我是大红，下次再能吃好吃的。我又打了自己的脸。昨天不是录完了之后我就想着可以结尾了吗？但我今天午饭点了12寸的海鲜披萨加 cheese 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太久没吃披萨了，闻到披萨的味儿都觉得好爽。哇，看看可乐。我太久没有喝可乐了。我发现我这个人录视频是一阵一阵的，有些时候吧不太想录，但一闲下来吧就很想开视频。所以说这期开关关的也没什么主题了，重点就是陪我吃了3顿饭。我抓的芝士超级绵密。我这2天我这里长了一颗溃疡，好痛啊！而且长的是脑里面，老痛了，这里都肿了，可不舒服了。但还是不能阻挡我吃东西的步伐。
这个披萨就点了家附近的一家外卖，这上面有菠萝、蟹肉棒，还有颗虾，几乎每一片上都是这样的配置。那鱿鱼须我觉得还蛮好吃的，胜在便宜。但每次一吃到这种西餐，我都会想起之前去过的一家店，在泰国的那个 nerd 叫什么名字？就是那家很便宜的牛排店。到了，木哥想吃的这家 Hungry Nerd 饥饿的书呆子。真的，他们家99块钱一曲，2个人吃到撑荤出来，味道还不错。这么一份丰富多肉的大菜，只卖399嘛，就是2个人不到100块钱就可以吃饱。真的好想再去一次啊！今年真的很想抽空再去一次泰国啊！我爱泰国。我发现我真的是有一颗屌丝的魂，就只要不出门，能有多邋遢就有多邋遢。但是反过来说，只要出门了，我的那个妆面，你拿刀砍我都砍不进去。再下去怎么这么邋遢？这一点都不收拾，你看这头发，啊！对了，之前的茶饭不是 P 练图吗？我看大家反应就还可以，所以说要不要专门开一期 P 图教程？这一次我会把毕生所学教给你们。你们看了这一期 P 图教程，你们就坐拥了中国半个时尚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就时尚圈本人。之前的那个做的就很简单，就只是练练手。如果想看的话，请私信我，你的自拍或者他拍原片没有修过的，原片高清的，你发给我，我可能会在视频上展示出来我的修图过程啊。你可以发你满意一点的原图。但我吃不了了，我高估自己了，我全点了一整个披萨。我该点个小号了。我猜这期 vlog 是真的，这顿饭是真的要结束了。好，那这期 vlog 差不多这样了。我是大红，现在能去吃好吃了。